当我这个新手妈妈开亲子民宿到底能有多心机？自从去年年底在大理开了这家亲子民宿，作为老板娘的我在买这条路上就再也停不下来了。开业1个星期内，我就给小院配置上了婴儿床、床围栏、儿童洗漱用品、婴儿车和安全座椅。但这远远不够，我发现小朋友住在外面洗澡是真的很不方便，又立马下单了柔水性花洒、防滑垫、洗澡凳等等，打造出了宝宝专属的洗浴空间。我更注意到小宝宝吃饭喝水睡觉也不能跟着大人将就，火速添置了宝宝喝水喝奶用的恒温壶、羊奶器和消毒柜，吃饭用的辅食锅、辅食餐具也全部到位，还在房间里配置了儿童乳胶矮枕头、儿童被，让宝宝的睡眠更踏实。而且知道小宝宝活泼好动爱出汗，我特意在房间里装了卡萨帝星越空调，它是有母婴级空调双认证的，双路送风的设计，智能式大踏板上扬10度贴顶防直吹，多一路风，冷风打产后垂直冲出，这样不仅全屋恒温，春风感也超舒适。另外它的内外机冷媒管路零部件都是全铜的，真的很适合于娃家庭用。除了房间里面这些亲子用品外，我也在小院安排了超多娱乐活动，有大家可以一起玩的充气足球、各种儿童小车、泡泡机。我也在内院装了一个小木屋，再定制了一个滑梯。下面我打算做成沙坑，这样小朋友就可以在里面玩啦。外院的果树农场也初见轮廓啦，有1000多平的面积，四周已经种上了花红果、桃子、李子、杨梅等等各种果树，2个月后就可以进行摘果子了。几个猫爪菜箱也做好了，就差种菜了。最后等中间大空地部分草坪长起来，就能让小朋友各种奔跑啦。我发现当我把对自家宝贝的宠爱延伸到每个细节设计中，这座亲子乌托邦变成了所有孩子的梦幻乐园。